位乡亲时代青年的好朋友，新年好，我是余秀英，我是不能没有您余秀英的查某囝张婉慈，一路行来这多年，和真侪真侪时代甲好朋友对秀英一路收听甲支持，秀英深深感恩在心，而且甲大家感谢，日后一定会更加用心伫基层，延续着一本初中家应家做来服务大家。年糕啊，出去行行咧，也欢迎外县市的朋友来南投行村哦。全球的疫情也是真严重，秀英伫遮呼吁大家一定要挂嘴烟，骨力洗手来保安全，嘛要保持社交距离哦。出去佚佗更加要注意行车的安全。余秀英不能没有你，祝大家大吉大利，顺顺利利。2022虎年，婉慈祝大家福虎生风，万事亨通，恭喜恭喜！